最近我家鸟除了吃就是睡，一点运动量都没有。给你看看你都胖成啥样子了。你不能再这样下去了，都胖成球了。熊孩子不听话不要急，问问强大的 AI 老师。宝，鹦鹉又胖又不爱运动怎么办呢？将食物藏在玩具中，模拟野外觅食环境，真是个好主意。吃饭了，吃饭了。健康的身材管理从饮食开始。别着急啊，你的饭在这里，这样你就不会狼吞虎咽了。去吃吧，加油，把饭摇出来你就知道了。对，就是这样，用力，马上就成功了。真费劲儿，不吃了，嘴巴都咬脱皮了。用玩具引导鹦鹉追逐，激发活动欲望。明白了，就是要激发你的生存潜能。直接从最残酷的开始，猎枪惊魂。忘记放电池了。